那男女很辣，对。让你喘一下那个口罩。OK， 有时候打完球很累。我刚刚去练习。对，打球还把头发绑起来酷。啊，那个头发不太长，那个会掉下来，不好看，不好，会挡到视线，投篮瞄不准。小蝴蝶啊，好可爱。哎。OK。左边。好，大家冷静一下，不要因为我穿的太辣 ，OK， 就这么躁动，好不好？好不舒服哦。什么不舒服？哦。哎，我告诉你，如果你做一件事情，就给你100块。什么事情？有我不敢做的吗？有我不敢做的吗？应该是没有啦。对不对？那100块我要定了嘛。OK， 那你把球衣脱下来，让大家看看你里面穿什么。丢下去了，丢下去了，啊，应该是没人要了。有人接触，发 Q 好冷。OK， 下面的小热裤对不对？这样100块我拿走了吧？既然你都做了，对呀，这是我做了。你刚刚说如果我做，对，如果你做，如果我做，对不对？对。OK， 那我们欢迎下一个表演。如果你做 ，If you do。